我太爷爷让家主媳妇去找男丁帮他捉鬼，可那时候天已经黑了，好多人都已经睡下了。家主媳妇觉得比较难办，我太爷爷给家属媳妇说：“你提我的名儿能来几个是几个。”家主媳妇听我太爷爷这么一说，心里有了底儿，着急忙慌的出了门，四处一招应来了几个人。这几个人都认识我太爷爷，平常我太爷爷没少给他们办事儿，加上这主家平常为人处事还不错，如今出了事儿，这些人也都愿意帮忙。人到齐之后，我太爷爷交代：今天晚上这孩子被女鬼给害了，心给掏去吃了。今天晚上咱们要干的就是把这个女鬼给抓住，然后把这个心给孩子找回来安上。几人听我太爷这么一说，一个个面色凝重。我太爷爷知道他们想什么。我太爷爷说道：“你们放心，跟着我，我一定会保证你们安全。”说完这话，我太爷爷每人手里给塞了一张黄符。塞完符，我太爷爷说：“你们把这个符装好，到时候遇到那鬼了，那女鬼自然退避三舍，什么都不用怕。”那几人一听，自然纷纷响应。我太爷爷特别交代了几个事项，先说了女鬼的所在，然后说那女鬼会摄人心魄，到时候都注意着点。交代完这些，我太爷爷带着这些人出发了。可是刚走到村口，还没来到颐和宴上，就被一群15、16岁的孩子给拦住了。大家伙一看这群熊孩子，都说这下可麻烦了。怎么说麻烦呢？因为这些15、16岁的熊孩子不是别的，都是 HVB 天不怕地不怕，什么都能干得出来。那会儿我们村初中部、高中部都还在，这个孩子全都是学校里的学生，只是那时候已经乱作一团，学校也没人上学了，老师校长都揪出来批斗了，打得头破血流还好说，更有甚者给剃个阴阳头压在街上游街。按我太爷爷的话说，这都是闲着没事干瞎闹腾了。可是这话呀，我太爷爷也不敢大声说，毕竟他的根上也不是那么清净。当天晚上呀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有人走漏了风声，说这个主家找了我太爷爷来抓鬼来了。这群 HVB 一听抓鬼，这不是牛鬼蛇神吗？这还得了？领头的孙计划召集了人马，纷纷赶了过来。其实早在我太爷爷在主家院子里和女鬼闹腾的时候，这群人已经在外头等着了，只是当时他们还没有证据，并没有轻举妄动。现在看我太爷爷带着这一群老少爷们要去抓鬼，这群小家伙迎出来了。孙计划看我太爷爷带着人出来，迎上去问我太爷爷：“你带着这些人干嘛去啊？”我太爷爷想了一下，眼珠子转了转，说道：“这不夏天吗？我带着几位老少爷们到颐和边溜达溜达，乘凉。”孙计划听我太爷爷这么一说，一瞪眼：“你胡说八道！刚才在村里你不是说要带人去抓鬼吗？怎么现在反而变成乘凉了？”我太爷爷张着大嘴哈哈笑：“抓什么鬼啊？我们是去抓牛鬼蛇神，看看有没有坏蛋破坏我们革命果实。”孙计划听我太爷爷这么一说，又是一瞪眼：“你有没有说谎？我可知道你以前是干嘛的。”孙计划说这个话的时候，已经带了明显的威胁的味道。老六跟在我太爷爷身边，已经露出了嘴里的獠牙，我太爷耳朵尖，都能听到老六嘴里发出的嗡嗡声。我太爷爷连忙摸了摸老六的头，安抚了老六一番。安抚老六的时候，我太爷爷心里琢磨，绝对不能提以前那茬，得把这事往颐和里的牛鬼蛇神身上领。就说到，我绝对没有说谎，我们几个人绝对是去抓牛鬼蛇神的。你要是不信，你可以跟我们去看看。我向毛 ZX 保证。那孙计划对我太爷爷的话肯定是不信，但是他一时半会儿又没有好的办法。如果这时候他把我太爷爷这几个人给打倒了，那么他就站不住脚了，因为我太爷爷他们是去抓牛鬼蛇神的，而且我太爷爷已经向伟人保证了，那伟人在他们心目中可都是神啊。孙计划想了一下，道恒，如果你没骗我们，我们就跟你们一起去抓牛鬼蛇神。如果到时候没有抓到牛鬼蛇神，那你们就是牛鬼蛇神，到时候一定要接受无产阶级的批判。我太爷爷笑嘻嘻的说，没问题。如果说抓不到牛鬼蛇神，到时候你们想怎么办怎么办。那孙计划一听太爷爷这么说，就回答道恒，就这么说定了，走，咱们跟着他们一起走。由此在我太爷爷和孙计划的带领之下，新加入的小家伙们和我太爷爷这边的一共10几个人，浩浩荡荡的往颐和边走去。那时候天已经黑透了，这10几个人手里也就拿着3只手电筒，晃晃荡荡的照在黑漆漆的颐和边上。从隔壁村到那个发现刘大爷的地方，也不远，一行人走了有个20多分钟就到了颐和边。我太爷爷指着颐和中间的那个孤零零的小岛，对孙计划说道：“你瞧，那牛鬼蛇神就在那岛上。”孙计划不是傻子，他肯定不相信我太爷爷的话，反问我太爷爷：“那个岛上怎么可能有牛鬼蛇神呢？你是不是骗我们的？”说着话还一把揪住了我太爷爷的脖领子。就这一下，老六嗡的一声就冲过来了。那孙计划估计怕狗，一剑冲过来，老六哗啦一下退出的好远，指着老六对我太爷爷说：“你看好你的狗。”我太爷爷抱住老六安抚了一会儿，跟孙计划说道：“你瞧，你这么大人还怕一条狗，他就吓唬吓唬你。你现在这么怕这条狗，等一会儿我们上岛上去抓牛鬼蛇神，你是不是更害怕了？”这孙计划是这帮小孩的头，既然当头就什么都不能怕，被我太爷爷这么一激怒了。谁说我怕了？我太爷爷说：“你要是真不怕，一会儿就跟我们就上那个岛上去。我可跟你们说，那牛鬼蛇神可在棺材里啊！你们要是敢跟我们去，我就佩服你们；你们要是不敢去横，到时候你们批斗我，我也不服。”我向毛 ZX 保证。这孙计划被我太爷一激，说道：“行，你们敢上去我们就敢上去，这有什么怕的？”孙计划这帮小家伙当中有男有女，都是10几岁的孩子，他们来到这个场合，你要说真不怕那是假的。当时就有小姑娘说话都哆嗦了，说心里话：“咱们真上去吗？”孙计划一拍胸脯子：“怕什么？有我在，你们什么都不用怕。而且咱们信仰共产主义，他们那些牛鬼蛇神干什么？”孙计划一番慷慨激昂的演讲，把这些小家伙说得激情澎湃的，他们唱起了大刀向鬼子的头上砍去，跟在我太爷爷他们的身后，上了颐和边的小船，往那小岛上驶去。其实要说小岛那算不上小岛，也就是有个几百平米大小。那岛我太爷爷上去看过，上面有几棵树和很多芦苇，芦苇中间住了不少野鸭子。那棺材就放在2个大树之间，棺材板早烂了，但那棺材也不知道是什么材质做成，烂成那个样子，还湿漉漉的。我太爷爷想把那棺材板拆出来，却怎么都拆不动。我太爷爷拆棺材板的那天晚上，那女鬼就找过我太爷爷，趴在我太爷爷的床头，给我太爷爷哈冷气，一边哈冷气一边说：“我的闲事你不要管。”在梦里，我太爷爷差点就跟那个女鬼动起手来。照我太爷爷的话说，幸亏那女鬼走得快，不然我太爷早就在那屋子里把那女鬼抓了。那女鬼走了之后，我太爷爷起床点灯，发现她床前湿漉漉的，很明显这女鬼是真的来了。这也是我太爷爷下定决心要把这女鬼除掉的原因，要不然这女鬼没事就爬床头来跟自己聊会天，这可够吓人的。再加上这女鬼确实也作恶多端，祸害了刘大爷不说，之前还祸害了2人，再加上这隔壁村子的小伙，这都4个人了。这是知道的
4个人，加上不知道的，就不知道有多少人了。我爷爷担心，要是女鬼跟传说当中祸害多少男人就能修行成功，那就更吓人了。趁着这女鬼没有祸害多少人，抓紧给办了早办早省心。10几个人驾着小船上了岛，根本就没有下脚的地方。那手电筒在岛上四处照耀，都不知道往哪走。还是我太爷爷带头，找了个地方一脚踏上去。可刚踏上那个岛，我太爷爷就打了一个寒战。我太爷爷带头上了岛，那几个爷们儿和10几个小家伙也都上了岛。10几个人来到岛上，就感觉到岛上就有点不太够站了。而且随着这10几个人的走动，那岛上草丛里头发出一种悉悉索索的声音，然后就听到周围的水哗啦一响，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跳到了水里。那害怕的女孩子紧紧地拉着孙继化的手，问道：“这是什么呀？”孙继化大大咧咧地说：“还都是野鸭子，不要怕。”我太爷爷也安慰那女孩：“真是野鸭子，孩子别怕。”那群小家伙当中另外一个孩子，可是我太爷爷，你喊谁孩子呢？注意点你说话的方式。我太爷爷连忙点头哈腰：“哎呀，对不起领导，对不起领导，我说错了。”就在我太爷爷给这群小鬼道歉的时候，那群小鬼当中有胆大包天的，已经把岛上溜了一个遍。其中有个更胆大的，发现了那个棺材，还往的棺材上狠狠踹了一脚。那个傻大胆踹完这一脚，嘻嘻哈哈的问我太爷爷：“你说的牛鬼蛇神就是这个棺材吗？”害我爷爷摇摇头说道：“那牛鬼蛇神在那个棺材里面，你别轻举妄动。这牛鬼蛇神本领不小，我先把这个牛鬼蛇神给控制一下。”我太爷爷一边说话，一边从他挎着的兜里往外拿东西。首先我太爷爷拿出来4个桃木橛子，然后又拿出来一捆红绳。我太爷爷的本领是把4根桃木橛子钉在棺材的4个角上，然后用红绳绕着这4根桃木橛子拴一个结，避免这女鬼跑了，或者女鬼冲出界来伤人。来之前就有人问我太爷爷，万一这女鬼没在这岛上怎么办？我太爷爷给那个人解释，只要咱们来这个岛上，那女鬼无论在什么地方，察觉到有人要伤害她的躯体，她一定会赶回来。可就在我太爷爷刚把东西取出来，那桃木桩子还没往下卸的时候，就出了事儿了。没想到胆大包天的那小子能爬到那棺材上头去，爬到那棺材上还不说，还在棺材上蹦蹦跳跳了几下。那傻小子一边蹦一边说：“牛鬼蛇神不是在棺材里头吗？你抓紧给我出来啊！”说话的功夫嘴上还骂骂咧咧的。这傻小子举动引得那帮小家伙们哈哈大笑，气氛一下子轻松不少。有另外2个傻小子一起跟傻小子也爬到那个棺材把上去了，一起在那个棺材把上蹦的，有样学样，都学那个傻小子，一边蹦一边骂。我太爷爷一看这还了得，连忙招呼他们赶紧下来，把这棺材板踩坏了是小事儿，万一等会儿掉在这棺材里头发生点什么意外，那可真是吃不了兜着走。可这仨小子哪听我太爷爷的，这时候玩的正嗨呢。下边这10几个人看着这仨小子在棺材板上闹腾也正欢实，仨小子一边闹腾一边喊口号：“打倒牛鬼蛇神，打倒走字派。”下面这10几个人跟仨小子一起喊口号，只喊的是声嘶力竭。我太爷爷给我描述这个情形的时候，我一下子就想起来了，城市里头那些蹦迪的人，这2拨人的模样基本上差不多，都是站在台子上喊口号，虽然喊的口号不一样，但都是多余的精力无处发泄，正好找个发泄的地方。但就在这群人玩的正嗨的时候，出意外了，那棺材板已经腐烂的不成样子了，哪撑得住这仨小子这么折腾？就听咔嚓一声，这仨小子一起掉进这棺材里头去了，只把这仨小子给摔得七荤八素。按照城里这仨小子摔倒，应该马上就爬起来才对，可谁知道这仨小子摔在棺材里头之后就没了动静。我太爷爷一看知道坏了，连忙招呼和他一块来的人去卸桃木橛子，可是那群小家伙却把我太爷爷给挡住了。他们看自己小伙伴倒在了棺材里头，也不知道出了什么事，纷纷涌过来查看。可就查看这么一下子，把孙继化一帮人吓得嗷叫。我太爷爷还以为出了什么事，赶紧上前查看，来到棺材边上，差点没把自己气死。只见这仨小子蹲在棺材里头，伸着舌头翻着白眼，正对着自己做鬼脸呢。就这一下把我太爷爷气得差点没过去。我太爷爷呼喝道：“赶紧给我出来，别在这装神弄鬼的！”